若然现时士气高昂，即管放肆任性。当你感到无力软弱，切记不怪宿命。若然做人未算聪明，更要卖力亡命。还未要负责之际，切记尽兴。社会随年变老，方懂得童年多好。等不到来年变老，才怀念那种悠然脚步。来吧，真毫无空诉，快识穿沿途的污糟。这段少年时间既然昂贵，带好青春。